大基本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有一句古早歌，歌名叫《阿嬷的话》，讲到做人的新妇，就知道理，晚晚去困爱早早起。当然，即马时代无共啊，有一寡道理煞共款无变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读做道，道理的道，读道第7条。道就是咱人所行的路，咱讲道路。另外，这个道嘛有引出意思。换看来讲，公义无偏心，公正，咱嘛讲道，像咱讲道理公道。另外，咱生活中应该有的规范甲标准，咱讲是道德。道德甲正义，咱讲道义。另外，做伙修道的同伴，咱讲是道友。也个咱人身体内底体内这个身躯讲线，咱嘛讲道，像讲尿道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水道，这是为日语来的，意思就是水路，顺咧行的路线。另外，自来水古早讲是水道水，厝内绕水道水的开关，咱讲是水道头。第二个词读做天公地道，这个意思是天地无改变的道理，卖当讲是足公平、足公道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咱讲食果子拜树头，饮水思源头，这是天公地道的代志。这个地头民众为了要感谢几60年来这个水源头提供大家生活需要的用水，在都市定规划了后，决定要把这个水道头保留落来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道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